而这一个呢，是一个神奇的技术——九转序列。你可以不必看任何的指标，不看成交量，甚至连 K 线什么十字线啊、吊人线、运线、什么死人骨头线，通通都不必看，只要数1、2、3就可以了。买进之后啊，就像这样，接着就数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数到9就可以卖了。要一个一个数啊，很累很麻烦。我就帮你把它做成一个指标，让你用肉眼看一眼就知道在哪里要买，哪里要卖。但是啊，它也并不完美啊，有时候很容易小打小闹，很不过瘾。见证奇迹的时刻来临了，今天我们把这个指标以及这个指标结合起来，并且还为你设计一套简单的交易 SOP， 从买点、止损点、卖点全都详细为你说明，还走图做示范，让你5分钟就能学会。我是失魂，带你用简单的方法获得有确定性的投资结果，稳稳赚钱。